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速递。王一博饿了么直播，感冒严重，不停咳嗽，离开滤镜，脸上起痘了。最近一段时间，王一博的行程并没有像之前那么紧张了，因为在之前一段时间呢，他不仅要录制街舞，而且呢还要拍摄电视剧。现在街舞呢已经杀青，摩托车比赛也已经结束，最重要的是《冰与火》呢也已经杀青了。所以这段时间他可以拍拍广告，出席一些活动，也算是适当的放松自己。这段时间他一直在北京，在结束了长沙天天向上的录制之后，终于可以让自己好好休息了。不过在休息的间隙里，他也会做出一些活动完成之前也没有完成的工作，比如说直播现场。他本来就是饿了么的代言人，所以这次直播呢，大家最期待的就是他的出现。他刚刚出场的时候呢，整个现场就已经沸腾了。不过在直播期间，他的状态呢并不是那么好，嗓子沙哑，感冒也已经非常严重。王一博的抵抗力非常的低，他虽然只有23岁，但是每一天高强度的工作，再加上作息、吃饭都不规律，所以要让自己的抵抗力越来越低。而且这一次在活动现场，他说话的时候嗓子是沙哑的。最重要的是，他在后面一段不停的咳嗽。看到这一段画面的时候呢，很多粉丝除了心疼还是心疼。其实，在大家的心里，并不希望他太过于劳累，只要开心做自己就好。我们不在乎他的成就，不在乎他的共鸣，只在乎他的平安和健康。而且这一次在活动现场采访过程中呢，主持人非常暖心的让他坐在沙发上。看到这一环节的时候，相信很多粉丝内心还是比较感动的。而且王一博也说，第一次坐在沙发上参加活动，非常的舒适，也很放松。因为他感冒了，再加上之前摩托车赛摔伤，所以这一次在直播现场主办方还是考虑的比较周到。所以在后来的整个直播过程中呢，他都是开心而且愉快的。不过这一次现场的直播都是离开了滤镜和美颜的。当镜头拉近之后，网友们发现他的脸上也起痘痘了，因为他的压力很大，而且作息不规律，脸上呢偶尔起痘非常正常。再加上他只有23岁，这是最青春的时候。在金鹰节颁奖晚会上，演员赵丽颖凭借《知否》中盛明兰一角，获得了金鹰奖观众最喜爱的女演员奖。演员王一博凭借《陪你到世界之巅》中季向空一角，获得了金鹰奖观众最喜爱的男演员奖。听到自己获奖后，两人起身上台，弟弟王一博还特别贴心的低头看姐姐赵丽颖的裙摆，随时准备帮忙。今天呢，也是超绅士的一博弟弟了。王一博获2662254票，赵丽颖共获得938701票。两人呢分别获得了今年金鹰奖的观众最喜爱男女演员奖。赵丽颖出道多年，出演了多部令观众印象深刻的作品，在《陆贞传奇》、《杉杉来了》、《新还珠格格》、《花千骨》、《楚乔传》、《你和我的倾城时光》等电视剧中有精彩的表演，让观众呢看到了她精湛的演技。赵丽颖在获奖感言中说，这个奖项是喜爱，也是一种期待，我也期待可以一直被观众所喜爱。恭喜赵丽颖，希望赵丽颖未来给大家带来更多经典的作品。王一博此前出演的《人间至味是清欢》、《陪你到世界之巅》、私立蜀山学员都取得了很好的成绩。他与肖战共同出演的《陈情令》呢，更是获得了网络剧第1的好成绩。王一博自2016年起，在多部电影、电视剧中从小配角开始演员生涯。2017年在电视剧《人间至味是清欢》中饰演的翟志卫一角，是他演员道路上的一个突破。2019年是他影视作品成绩亮眼的一年，担任男主的电竞偶像剧《陪你到世界之巅》获得了不错的播放量和良好的评价。古装剧《陈情令》呢，成为了年度现象剧，也让他本人的热度飙升。预计2020年初，他担任主演的古装剧有匪、警匪剧《冰与火》也将跟大家见面了。今年刚满23岁的王一博，在成为一名演员的道路上已经走了近5年。
他虽然不是科班出身，但他在不同的角色和剧情里一步一个脚印地磨练着自己的演技。他的态度和成绩呢，都配得上青年演员这个身份。王一博在发表获奖感言时的表现，他表情严肃，眼带泪光，语气微颤。他先是回过头看看大屏幕，然后说明自己所拿到的奖项名称——观众喜爱男演员奖。想必他一定看到了网络上的种种言论。王一博在获奖感言中表示：“大家好，我是金鹰奖的新朋友王一博。非常感谢金鹰奖能够赐予我这个荣誉，我拿的是观众喜爱男演员奖。我知道目前可能更多的是支持我的人作为我的观众在喜爱我，接下来我会更加的努力，用努力和一些运气更加配得上这个奖。本届金鹰艺术节争议看点也是层出不穷，新生代演员之间的角逐也是竞相上演，舆论的风口浪尖还是对准了王一博，拿下本届金鹰节观众最喜爱男演员奖。应该来说，对于此的很多人看法都是褒贬不一的。年纪轻轻就拿奖是很多人说王一博拿奖心虚的理由。不可否认的是，《陈情令》的收视率和口碑齐飞，也无可厚非于这个结果。顶级流量、小鲜肉这样的词眼被留给了很多其实都在努力上进的新生代们。有种的这样的感觉，在娱乐圈里熬过了这些风口浪尖上的风评，拿得出口碑上好的作品，年轻一代才会被一致肯定。站在中肯的角度来听说，尽管王一博获奖争议不断，但是也不妨碍他的人生还是如此发光。17岁以 Unique 演唱组合成员的身份出道，作为组内的 rap 和领舞担当，看过王一博跳舞的人呢，应该都会不由感叹，如此少年跳舞他真的是天赋异禀。本来沉默个性的少年，还是在2016年加入了天天兄弟，主持《天天向上》，一路看过来进步不是一点点，做得如此出色。独特的爱好也给他安上了另一个头衔，摩托车赛车手，应该能感受到这样的喜爱。可他的爱好呢，也曾将其推向舆论的风口。总结来说，他的好多东西都是无法复制的，即使总是要承受舆论的压力，宝剑锋从磨砺出，梅花香自苦寒来。少年以及青年的很多人都任重而道远，泥泞过后才是坦途。不管怎么说，收获此奖呢，就是一种肯定。对于新生代演员的一种肯定，对于王一博作为一个演员身份的一种肯定。王一博呢，作为年轻艺人的典范，年仅23岁的他就已经取得了很高的成就，真正的实现了影视、综艺、音乐、商业资源等多方面的全面发展。此外，耶博呢还是一位出色的舞者，是一位职业摩托车赛车手，更是一位滑板爱好者。如此多的光环聚集一身，怕是连小说都不敢这么写吧，但是耶博却做到了。王一博荣获金鹰奖一事登上了长沙新闻和长沙晚报，得到了官方的肯定与宣传。在金鹰奖晚会相关大的数据中，王一博最受全网热议和关注，关键词热度最高，最受观众喜爱男演员的名头实至名归。金鹰奖的获得既是对他以前的影视作品的肯定，也是为王一博以后的影视之路呢做了一个很好的铺垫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新一期寻艺95后艺人新媒体人气指数男艺人周榜上，王一博继续登顶榜单 Top 1， 达成8连冠，人气指数持续爆棚。新一期的明星势力榜上，王一博也再次登顶，一路不断成长，收获认可。在各个方面都尽量做到最好，越来越多的人被他所圈粉。如此年轻就有如此的成就，他的背后除了自己的努力与执着外呢，更是对道路勇于实践的态度，不怕困难，勇于去尝试的心境。从不给自己下定义的一博在采访中表示，自己目前各种反差很大，外表不像我的角色，我都想去尝试。更想去尝试的还是反派，想去尝试新角色真的很需要勇气。不过呢，也只有这样才会走得更高，更加多元性。年轻就是应该不被定义。王一博作为积极正向艺人的典范，也为广大的青少年群体树立了一个很好的榜样。
年轻的好处就是未来还有无限可能，期待一博的未来。好了，今天新闻速递呢就先播送到这里，有喜欢我们的朋友，请记得点击右下角订阅我们的频道哦，拜拜，明天见。